二章看，我还是坐在这来。第二章拉筋伸展操的好处，图二至一冒号，降低运动后的肌肉酸痛刮胡细微破裂顿号血池和累积的废物刮胡据点。血池是什么你知道吗？那个血，血是血液的血，尺度的尺，不是池塘的池。你再重新念一遍整段话。好，图二至一冒号，降低运动后的肌肉酸痛刮胡细微破裂顿号血池和累积的废物顿号刮胡据点。我描述这个图给你听。这个图呢是一个是那个我们臀部的那个关节，然后呢它就显示出有一条肌肉，那有一个破裂的地方，那它把它拉出来放大，我们就看到这放大的这个那个血池的那个部分，这就是积血的地方。对，那个血管破裂了，然后就看到有血池，就好像我们破了以后我们看到血流出来，它就叫做血池。然后那个在旁边呢，它有在血池旁边有看到断裂的肌纤维，然后那在这个断裂的肌纤维上面有看到一些乳酸，乳酸是它是用白色点在上面的，那断裂的肌纤维它是用紫色的那个不规则形状的断裂肌纤维。那血池呢就好像一堆的血，一滩一滩的水这样冒出来的，它上面写破裂的血管，那血管破裂了就会流出来血，就变成血池这样。那我念内容。拉筋操这类伸展运动是一种健康有效的活动，逗点，能提高运动表现，顿号，降低受伤几率及减少肌肉酸痛，句点。但拉筋操究竟是如何达到这些效果的呢？顿号。嗨，阿坚，你好。是早上，昨天早上，今天你是早上。昨天是早上。一三五日是早上。一三五日，二四六是下午。那昨天不是早上？礼拜天啊，对。昨天我们不是早上吗？早上我们是早上。那为什么今天是早上？礼拜一。礼拜三。礼拜五。礼拜五。礼拜天。早上对啊。都是早上。昨天是礼拜天吗？昨天是礼拜天。哦。今天是礼拜一。那二四六是一个小姐。下午。是下午。起来呀，洗澡洗好就给她做了。你说什么？我早上就是给他洗脚洗好，就是给他做啊。如果知道的话，就不要起来。那好，是这样子，还要抱再抱。他来的时候刚把他洗澡拉坐起来了。坐在轮椅了。所以表示他洗脚是在床上洗的吗？不清楚。没关系。好，那这个第二章。我看有几个小标题啊，有三个小标题。一个小标题是扩大活动范围，第二是降低运动后肌肉酸痛，第三是减轻疲劳。有这三个那个标题。扩大肌肉范围，透过某个身体部位的伸展更好，可以拉长此一部位的肌肉长度据点，我们因此能降低肌肉张力逗点，并扩大此部位正常的活动范围据点。身体部位的活动范围一旦扩大逗点，四肢肌肉和肌腱就不会像往前一样随随便便就受伤据点。
比如说踢足球时逗点，大腿后侧的肌肉和肌腱会承受更大的压力逗点，这些肌肉越是柔软灵活逗点，腿部就越不容易拉伤或受伤逗点，也就是活动范围的极限变大了句点。扩大身体部位的活动范围逗点，其好处包括冒号，这个位置会感觉更舒服逗点，活动更自如逗点，肌肉和肌腱拉伤的几率变小句点，增加肌力，这是一个小一点的标题。做太多伸展运动会丧失肌力，这是引号，做太多伸展运动会丧失肌力逗点，肌肉也会变得不稳定句点，引号，这种说法是危险的迷失句点，这话一点都不正确句点，增加肌肉的长度逗点就能增加肌肉自如收缩的距离句点，换句话说逗点，像拉筋操一类的伸展运动可以增强肌力逗点，运动能力会因此变强逗点，同时也让身体的动态平衡力变得更好逗点，或是改善控制肌肉的能力句点。下面是图二至二，图二至二有 A 跟 B 两个图， A 是紧绷的拮抗肌会导致主动肌运作的更费力，那这个图上面是一个人站着，然后手那个手的小臂跟大臂成90度，然后他这上面写肱二头肌和肱肌刮弧，主要肌协同运作刮弧，另外一个是指向另外一个肌肉，是肱三头肌刮弧，拮抗肌逗点放松手臂刮弧，这个他想要讲些什么东西我不是很清楚，但是他的标题是说紧绷的拮抗肌会导致主动肌运动做得更费力。对啊，你知道，那你知道哈，好，因为我不太懂他在讲什么。 B 主动肌和拮抗肌的正常互动，这个动作是刚刚他把手臂从垂直90度，小臂跟大臂成90度垂下来的动作，举到耳边，然后他的上臂是贴着耳朵，然后小臂是往后垂下来，那这样子吗？对，是就这样。 对， 对，然后对是这样，然后他写的是这个 B 是说主动肌和拮抗肌的正常互动，肱二头肌刮弧，拮抗肌逗点放松手臂刮弧，肱三头肌刮弧，手臂收缩部位的主动肌刮弧，你懂他在讲什么吗？ OK， 好，现在又是一个大标题，降低运动后肌肉酸痛，我们都有这样的经验，冒号，好几个月没运动了逗点，第一次去慢跑或上健身房后逗点，第二天肌肉都觉得异常的紧绷，更好酸痛，更好僵硬逗点，往往连下个楼梯也有困难句号，伴随剧烈运动而来的这种肌肉酸痛逗点通常被称为引号运动后肌肉酸痛引号逗点，这种酸痛是由于细微破裂刮弧，肌纤维内的微小组织破裂刮弧顿号血池形成，以及乳酸之类的废物堆积的结果句点，拉筋伸展操可作为有效的缓和运动逗点，借由延伸肌纤维顿号促进血液循环及排除废物逗点来减轻这种酸痛现象句点。下一个又是红色的标题，减轻疲劳，
疲劳是人人都有的大问题痘点，特别是有运动习惯的人更要面对这种问题。据点，疲劳会降低我们的体能及脑力的表现。据点，持续做拉筋伸展操可以增加柔软度。痘点，进而减轻负责运作的肌肉刮弧主动肌刮弧所承受的压力。顿号啊，不，痘点，达到预防疲劳的效果。据点，人体的每一条肌肉都有作用相反或相对的肌肉刮弧拮抗肌刮弧。痘点，如果相反肌肉比较柔软，痘点负责运作的肌肉刮弧主动肌刮弧就不需要花太大的力量来对抗拮抗肌。痘点，当然也就不用那么费力了。据点，下一个标题是黑色的标题，附加的好处。除了上述的各种好处，痘点，常做拉筋伸展操也能改善不良的姿势。痘点，提高身体的觉察能力及协调性。痘点，还能促进血液循环更好，提振精神。痘点，以及帮助身体放松和疏解压力。据点，第二章完。好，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好。